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啊，又到礼拜五了啊。不过今天这个啊，比较没那么不 OK， 我觉得它蛮好，它是好笑的啊，它是好笑的。那你说啊，可是还是有一些字往那个方向带，哎，没错，它当然要把你往那个方向带着想，可是它的结尾却是一个是个笑话啊。好了，先透露给你知道。So， 它的标题是 The Undressing。什么是 undress？ 你看到里面有 dress 这个字，你懂？那加一个 un 在前面是什么？就是脱掉啊，所以脱衣服 ，the undressing。那 dress 这个字，我们补充一下下，你对于 dress 跟 wear 跟 put on 的分别是什么呢？就是清不清楚它的分别是什么呢？很多同学是没有非常清楚的，所以我们来这里说一下下。我现在正戴着一个这种帽子，我们加拿大人喜欢叫它 toque， 我知道可能别的地方不叫它 toque， 可是加拿大人喜欢叫它 toque，t o q u e toque。所以我说我现在戴着一顶 toque， 会怎么说？是 dress 还是 wear 还是 put on 呢？我们最习惯的大概就是 wear， 就 I am wearing a toque， 这样就搞定了。我如果说 I put on a toque， I am putting on a toque， 那这是另外一个动作。请你用看画面的来看，就非常清楚了。你刚刚把它拿下来，好，现在没有对不对？什么叫做 I am putting on a toque？ 就是现在这个动作 ，I am putting。On a toque， 戴好了，手拿开，这一句就变成了 I am wearing a toque， 就这样子，清楚了哈。要我再做一次给你看吗？啊，不要了，那么白痴。所以 put on 的 put on 是戴上、穿戴上的这个动作 ，a wear 则是正在穿着。OK， 正在穿着。那我再问一个延伸的问题，看你答不答得出来。叫我礼拜六要开一个趴。我邀请你来哦，你说好啊 ，OK， 我应该穿什么呢？对不对？我应该穿什么呢？那请问是用哪一个？是用 wear 还是用 put on 还是用 dress？ What should I put on？ What should I wear？ What should I dress？ 我们先不要讲 dress 哦，对不起，因为 dress 算比较特别，我们就讲 wear 跟 put on 的比较就好了。你会怎么问？你会问 What should I wear？ 我应该穿什么 ？OK， 而不是 What should I put on？为什么不能用 what should I put on？ 因为我觉得 put on 的概念就是你原本没有穿那个东西，然后你用 put on 来说的话，就好像是原本没穿，然后现在做了一个穿的动作。可是你没有现在要穿上啊，你懂我意思吗？你也不是说现在是裸体的、啊，对吧？好，所以如果说哈，我再跳脱这个，再换一个例子给你听，你看到你的孩子冬天。在那里写功课，可是衣服穿的不太多，可能不太够厚，你怕他冷，然后你会多please wear something warm， 还是 please put on some clothes？ 如果你说 please put on some clothes 的话，听起来像他现在是裸体，你知道吗 ？OK， 所以你要说的是 ，Hey， you should wear something warm， 大概是这样子，或者我当然可以说 ，Hey， you should put on something warmer， 大概好一点点。如果我说的是 you should put on some clothes 的话。那听起来真的很像他现在是裸体的，这是一个很奇怪的感觉哈。好，所以总之 ，put on 就是去做穿上的动作 ，aware 则是穿着什么东西。希望你有清楚一点的。那我讲了半天，我们不是要讲从 undress 讲到 dress 吗？你一直不讲 dress 是三小啊？不讲的原因是因为 dress 其实受词是不是衣服，也不是不是说不能是自己啊。我直接讲一个例句好了哈。假设我一个小孩。然后我在万圣节的时候把它打扮成了蜘蛛人，哦、我在讲蜘蛛侠、超人、蝙蝠侠、蜘蛛人、哦、有的人有的侠，这个翻译的一个逻辑、啊、不管回来这里，所以我把我的小孩打扮成了蜘蛛人，所以这里有三个 party， 我不会说 I wear my son 呢、啊，不，这句听起来就白痴了，这叫做你把你儿子当成衣服穿起来，什么鬼啊，对不对？所以同样你也不会说。I put on my son， 这、你 也超白痴的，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可是你却可以说 I dress my son， 没问题。所以 dress 这个动词的意思是替受词穿上什么东西，听懂我意思吗？所以我后面要怎么把这句子完成？我 dress 我的儿子，把他 dress 成了蜘蛛人，所以我就要加 as Spider-Man， 这样就搞定了。I dress my son as Spider-Man， 听懂了哈？所以 dress 的受词是人，穿成什么再加个 as 把它接下去，你懂吗？那我如果在万圣节的时候把自己打扮成了 Spider-Man， 能不能说说看呢？当然可以。
所以你就可以把这句的 my son 改成什么？你自己嘛。那你自己就是个反身代名词，所以 I dress myself， 来 as Spider-Man for Halloween。可是我大概可以跟你保证，你不会听到人家这样子说，因为在因为这个句子拿出来会觉得就是有点怪，怪在哪里呢？怪在我们不会把它讲成主动的。如果是讲你自己的话，甚至你讲你儿子也不一定要讲成主动的。你说啊，你儿子现在打扮成什么？要是你假设你打扮得很烂，你的 Spider-Man 的衣服是自己缝的，然后乱七八丑八怪，然后你可能说啊 ，So what is your son supposed to be? OK。所以你就可以说 ，Oh, my son is dressed as a Spider-Man。哎，就不用了。My son is dressed as Spider-Man。所以我把它写成悖论给你看，我就会把 dress 的受词变成主词。My son is dressed as Spider-Man for Halloween。所以常常写成被动。所以这一句也一样。你说 I dress myself as Spider-Man， 你就可以把它改成 I am dressed as Spider-Man。好，这种主被动的变换。我希望你是懂的啦，因为 它其实没有那么复杂，可是有的人真的是连基础文法都不懂的时候，主被动的变换可能会有点小问题。那我希望我这边讲的还算够清楚的，这是主动的句子，要被动的时候受词搬成主词，然后动词的部分要变成 be 动词加上过去分词，所以 dress 变成了 dressed 这样子。 OK，啊，如果还有问题的话，不知道，你可以问我，好，你可以下面说，老师你这样讲我还是不是很懂，我的英文就是不太行，被动式是什么我不太清楚，那或许我可以另外再录一集讲的再更细节一点点讲给你听，我不介意，可是你要让我知道。 OK， 好，我们讲了半天还没进入这故事，也太夸张了吧，来吧，我们开始看下去。好，一开头了， My wife's eyes had that look burning hot. Take off my blouseI did as she said and took off her blouse. Then she said, take off my skirt. I slid down the zipper and let her skirt drop. Take off my shoes. Once again, I did as she commanded and slipped off her shoes. Now my hose, my bra, my panties, I flung each to the floor. Face to face, the air between us crackling, our eyes locked.She poked a sharp, red-taloned finger in my chest. I don't ever want to catch you wearing my things again. Understood? 结束。哇，什么鬼？你可能没看懂。来吧，我们再看一次。我觉得很棒，我觉得这是非常幽默的，写作的能力也非常好，留到最后才 punchline 打得很棒。好 ，anyway， 开头第一句，我老婆的眼睛里有那么一个凝视我的状态，所以这个。他的凝视我的状态就是 look， her look， OK， so my wife's eyes had that look， 他有那一个，所以可能就是他已经熟悉的不是第一次了。好， had that look， 那个样子，而那个就是一个 burning hot 的样子。我们在你还没有了解故事之前，你会以为他是那种欲望的 burning hot， 那读完之后你会发现他是生气 ，OK， 他老婆在堵拦这件事情 ，burning hot。那你只讲 burning hot 是猜不到意思的，所以这就是写作高端的厉害在这里。好 ，take off my blouse， 所以把我的上衣脱掉。所以 blouse 呢，就是女生穿的上衣 ，blouse，OK，blouse、okay? blouse。take off my blouse， 脱掉我的上衣。I did as she said， 所以我就照她所说的做了。I did as she said， 所以这件事情，这句话如果把它讲成是我跟你之间目前发生的情况，你就做我所说的事情吧。我就会说 do as I say， 所以这里的 said 就会变成现在式的 say， do as I say， you should do as I say， 那个 you should 拿掉 do as I say， 大家听懂哦？好， so I did as she said and took off her blouse， 然后把她的上衣脱掉了。 Then she said， 然后她接下来说把我的裙子脱掉， take off my skirt， cool， 听懂了。 I slid down the zipper， zipper 是什么？拉链。那你知道裙子可能有个侧边拉链之类的嘛？那男生那个拉链是 zipper 吗？ Yeah， same thing。 OK， 那男生的那个 zipper 还有另外一个词叫 fly， 所以要是你看有人啊，我们讲的石门水库没关，对不对？那英文的说法就是 your fly is down， 所以当你讲 your fly is down， 也就是你啊刚讲石门水库没拉这样子。好，听懂？来， so I slid down the zipper， 所以他把这个拉链拉起来，
and let her skirt drop， 就让她的就让她的裙子砰，就让她掉下来。Cool，take off my shoes， 把我鞋子脱了。Cool，once again， 又一次 ，I did as she commanded。她没有再说一次 ，I did as she said， 因为刚才说过一次，不要同一句话用老了，所以她把这里的 said 改成了 commanded。所以 command 是什么呢？命令。所以我就照她的命令所做了。Command 是命令。那我们再比较一下另外两个字，第二个字是 command， 所以一个是在发音给你听哈，第一个命令是 command， 我们讲说后面是那个蝴蝶音，所以嘴巴一定要开大。我小时候一直很好奇，为什么英文老师一直要强调嘴巴要开大？我后来自己英文学会之后，才发现有些字你嘴巴不开大，就是念不出来那个该有的发音的味道。第二字叫做称赞，它的发音就是 command， command。你没有必要把你的嘴巴开很大，你也可以发得出 and 这个字， and and。你看我的嘴巴的开的程度有没有？ and and。可是我要讲前面的命令的话， command 还是不对， command command。我说的再用力再大声，都发不出那个蝴蝶音该有的感觉，所以我一定要念成 command command。男人也是一样啊、oh, ，Come on man man， 复数是什么 ？man man， 你不会说哦、oh, ，Come on man， 哈、oh, ，OK，Come、okay? on man，OK，、okay? 所以嘴巴一定要 man， 所以这里是 command， 第二个字 command command。你去吃饭，你觉得这个菜真他妈好吃，你会说哎、欸，我能不能见一下你们的师傅啊？我觉得他煮菜真好吃 ，I would like to。Command the chef， 所以 command the chef， 称赞一下厨师。你也可以说 I like to compliment the chef， compliment 也是称赞的意思。我把它打上去了哈，所以 compliment 或者 praise 称赞。OK， command command， 最后这个字你应该很熟悉，就是我们讲啊留言区 comment， leave a comment， right？ Like the video， subscribe to the channel， leave a comment， right？ Comment 就是留言。评论 comment 可以当成动词 I like to comment on something， 我想要来评论一下这个东西，而且你看我的嘴巴一样没有开很大 comment comment， 如果今天它是一个很大，那又会变成 command， 不过没有 comment 这个字就是了。我刚才试着试试看，就 comment 有没有这个字啊？没有 OK， 所以只有 comment comment 跟 comment 啊 OK alright， 好，再看下去，把我鞋子脱了。Once again, I did as she commanded. Commanded， 一直强调那个 a 的哈蝴蝶音。And slipped off her shoes， 所以把她的鞋子啊，就这个让她滑下来的这样子。Slip 就是滑一下这样。Now my hose 是什么？这个 hose 讲的是那个裤袜。OK， 一般的 hose 我们理解是那种软水管、软管啊，硬的叫 pipe， 软的是 hose。好，所以把我的裤袜脱下来。OK， my bra， 我的胸罩，我的 panties， 你看这个 panties 也是需要嘴巴打开的，也是蝴蝶音 panties， 内裤，然后他就把这几样东西一个一个全部都甩到了地上，所以 flung 这个字的现在式是 fling， 过去式跟过去分词都是 flung， 甩掉，所以脱甩脱甩这样子。OK， 好，然后再来面对面着 face to face。The air between us crackling， 这个 crackling 的意思就是发出爆爆爆的爆声 ，crackle crackle。为什么空气会发出爆声呢？你想象一下，想象一下，那种高压电啊之类的，然后它要是有些什么接触不良，有点点走电、漏电之类的，你是不是就会听到噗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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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噗这样子，对不对？那两个人之间要是有一种那种化学反应，你也可以说我们两个之间的空气仿佛在发生噼啪爆声一样的感觉，这就是这个概念。So face to face, the air between us crackling, our eyes locked， 我们的眼睛锁住着彼此。所以这两个分词构句，然后其实不是，因为这边只是一个 the air， 然后加了一个形容词在后面而已。但这样还算是分词构句，因为它这里没有连接词，然后这边接的就是一组组织动词，我们的眼睛锁着彼此。重点快来了，这边又多一段。She poked a sharp red taloned finger in my chest. Poke 就是戳，所以她戳了一个，用了一个sharp 就很尖锐的
Red Talon 这个词，我觉得好酷哦。T-A-L-O-N T-A-L-O-N 呢跟 Claw 这个字 C-L-A-W 这个字，这两个字我们做个比较。我刚刚还真的努力找了一下下，因为我对两个字对这两个字之前的理解也不够深刻，也是真的教学相长，我做了影片我自己的英文都进步不少，我必须要说。所以这两个字差别到底是什么？爪只是一个比较笼统的概念，很多东西都有爪子。猫有没有爪子？有，有。鸟有没有爪子？有。你家巷口的抓娃娃机都他妈的有爪子，所以这个东西就叫爪子。OK， 爪子。可是如果你单指鸟的那一种的话，你就可以叫它 talon。那那个 talon 跟那个才华 talent 一样，发音一样，只差在才华有 t 结尾，所以 talent 是才华 ，talon 就是鸟爪，哦，尖锐的鸟爪，这样听懂了哈？如果你有玩那个 League of Legends 那个英雄联盟的话，它里面有个角色就叫做 talon， 我记得啊。Anyway， 所以什么叫做 red talon finger？ 他就把他的老婆啊的手指头比喻成了鸟爪一样，上面还是红色的，擦了指甲油，所以才用了 red talon finger 来说这件事情。所以他就用他的手指戳了一下我的胸口，你还以为他们在调情啊？结果不是，因为最后一句终于爆开了。I don't ever want to catch you wearing my things again. Understood? 我不想要再抓到你偷穿我的衣服了，懂了没 ？Catch you 抓你，抓到逮到你 ，wearing my things again 穿我的衣服。所以这个人，我们假定他是男生，他是一个我们叫他们 CD 啊 ，cross dresser。OK， 中文叫什么来着？变装癖。OK， 所以他喜欢穿女生的衣服。那他刚刚说脱掉什么？脱掉我的，脱掉我的，脱掉我的。事实上不是穿在女生身上，所以这个 undressing 不是老公在把老婆剥光了然后要做爱，不是，是老婆在命令了老公把我的衣服一件件给我脱掉，不准穿了这样子。哦，我需要解释那么清楚吗？反正我已经解释完了啦。好了，我们今天大概就到这里。我前面也讲了一些文法上的东西，包括有那个 wear 跟 dress 的这分别，这也大概够了。那好，也累了，懒得复习了，我们今天就到这好了。祝大家有个愉快的周末。OK， 好，我是 Paul， 我们下周见。